Gui'an. 我的名字是拉尼埃特·戈尔迪乌斯·德·尤米尼斯。 请记得, 我的姓氏是戈尔迪乌斯, 尤米尼斯是家族领地的名字。 话虽如此, 我离开尤米尼斯已经有一段时间了, 目前正在前往长空市。 我一直有一个梦想, 就是让世界回归正轨, 成为名副其实的英雄。 所以我想入学长空市的崩坏学员, 成为世界最强之人的学生。为什么盯着我看？ 贵族大小姐不应该一个人出来乱跑。你这是偏见。除恶灭暴，彰显骑士之风采，也是贵族的义务之一。好了，那么接下来就请好好欣赏戈尔迪乌斯家的做派吧。